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当风声笑我不能计较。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静静听歌，静静想着心事。哈喽各位亲爱的小伙伴，欢迎继续收看本期的音乐视频。把头发搓立立，翘起小屁屁，兰花指一伸，麦克风一递，深情投入演唱，歌迷听得戳心又戳意，歌神不是吹的。那么本期就来听一听那些带着回忆的经典吧。等着迎接伤悲，爱过的心没有任何请求，许多故事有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首描写失恋男子内心世界的通俗歌曲，但却是被多个唱片公司拒绝的歌曲。经过张学友动情的演唱后，没想到竟然一炮而红，他触动了众多痴男怨女的伤心处，张学友自然流畅地唱尽了无数人的绵绵忧伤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最后我的爱情在故事里慢慢陈旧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最后在别人的故事里我被遗忘。哦，老张内脏残病，声音张学友有太多的沧海遗珠之作，其中就有一首《这么近那么远》，这是一首经典的粤语歌曲，表达了恋人之间越走越远的悲伤情感。独特的张氏演唱唱进曲中的那些自怜自爱，不免引起不少听众停红了眼眶。想伸手拉近你，竟捉不到那边，就欠一点点，但这一点点却很远。夜风中，告知我难寻你风中。李香兰在国内外多地都受到不同程度的追捧，时至今日还有许多华语电台仍旧播放着这首歌。歌曲表达了一个女人悲情无奈的一生，也是为了纪念李香兰这个人而创作的歌曲。歌曲后来在香港成为了经典，是罕见的虽非冠军单曲，却日后大热之粤语经典歌曲。长发虽美红，一片虽不动，却像有无数说话，可惜我听不懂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